数据分析是 GIS 的核心环节，通过 GIS 软件如 ArcGIS、PGIS 等工具，可以对地理数据进行深入的空间分析，识别数据中的模式和趋势，就地理信息系统及地理数据进行收集、分析、管理和可视化的技术。GIS概述：GIS地理信息系统 （Geographic Information System），简称 GIS， 一种强大的技术工具。它通过整合地理数据，实现对空间信息的系统性收集、分析、管理和可视化。这项技术不仅帮助人们理解地球表面的复杂现象，还能为决策提供科学依据。在现代社会中，从城市规划到环境保护，从商业选址到灾害管理，GIS的应用无处不在。它将传统的地理学知识与先进的计算机技术相结合，使得我们能够更高效地处理和分析空间数据，从而解决实际问题。无论是政府机构、科研单位还是商业企业，都在依赖 GIS 来提升工作效率和决策质量。数据收集技术 GIS 的数据收集依赖于多种先进技术。遥感技术通过卫星或无人机捕捉高分辨率的地理图像，广泛应用于土地利用监测、气候变化研究等领域。GPS 定位系统则利用全球定位技术，精确获取用户或物体的具体位置。这些数据被广泛用于导航、物流管理等领域。社交媒体和移动应用也成为重要的数据来源。用户生成的地理标记信息能够为市场分析、城市规划提供宝贵的数据支持。数据分析与应用数据分析是 GIS 的核心环节。通过 GIS 软件如 ArcGIS、PGIS 等工具，可以对地理数据进行深入的空间分析，识别数据中的模式和趋势。例如，热力图可以直观展示数据密集区域，帮助分析用户行为或资源分布情况。这些分析结果不仅为科学研究提供支持，也为商业决策提供依据，如零售业的选址分析、市场细分和顾客行为研究。可视化与决策支持。可视化工具将复杂的地理数据转化为直观的地图和图表，便于用户理解和决策。地图可视化能够清晰地展示空间分布，而实时更新的仪表板则整合关键地理信息和指标，为管理者提供动态的数据支持。例如，在物流与运输行业中，通过可视化工具优化路线、管理库存和跟踪运输，显著提升了运营效率。行业覆盖与优势 GIS 的应用覆盖多个行业，在零售与电子商务领域，它帮助企业进行选址分析、市场细分和顾客行为研究；在物流与运输行业，优化路线、管理库存和运输跟踪成为可能；在房地产市场中，项目选址和客户需求预测更加精准；在公共安全方面，犯罪分析和应急响应能力得到增强；在环境管理中，生态监测和资源管理更加高效。农业领域则通过精准农业技术，实现了作物健康监测和土壤分析。这些应用不仅提升了行业效率，也促进了可持续发展。挑战与未来展望。尽管 GIS 具有广泛的应用价值，但也面临一些挑战，如数据隐私、技术成本和专业知识需求等。随着人工智能、大数据等技术的发展，GIS将更加智能化和高效化，进一步推动各行业的创新与发展。通过不断优化实践方法，GIS将继续在解决全球性问题中发挥关键作用。